足，三餐老是在外，食物吃不完，厨余剩一堆，又赶不及倒垃圾的时间，该怎么办？网友在论坛上发文询问，在外租屋厨余怎么处理？把厨余倒进塑胶袋，放进冷冻库，冻成厨余块。吃不完的厨余就倒进马桶吧。厨余打包提到路边垃圾桶丢，这做法你必须有坚定的勇气以及被人白眼的厚脸皮。苹果提醒您。